边一眼望去，一波波的浪打上岸边，溅起浪花，水几乎要喷到岸上。海边不仅浪高达5米，风也很大。走到街道上，空无一人，所有人都待在家里，不敢随意外出，因为风大的几乎快把人都给吹走。是没有雨，但是风就是大，然后所以路上的人就是蛮少的。因为大的情况是很有可能会把摩托车吹倒的。这里是绿岛，在康瑞台风来临前，整座小岛都在备战状态。有的人门窗紧闭，也有人担心车子被吹倒，用绳子绑了好几圈，做好固定。停船嘛，然后游客没有进来，所以就只剩下就是乡民的人会过来买。因为大家都防台，然后就待在家里。然后主要是要把摩托车停在室内，不然有可能会泡水。还有兰屿地区已经可以感受到外围环流所带来的影响，兰屿岛上风力逐渐增强，沿岸也出现5-6米高的海浪，而港口边一艘艘渔船也都靠岸不敢出航，因为海上状况实在不理想，加上已经发布海上台风警报，县府也宣布停班停课。兰屿目前的餐厅基本上大家都休息了，为了因应台风。那兰屿的7是还有一些微波食品可以吃的，就怕后面货船不开啊，会没有物资。幸好前几天岛上居民们已经先到附近超商采购食物和日用品，度过台风天。台东县政府也规定，兰屿绿岛沿线的海岸、渔港等区域范围都列为管制区，不可以登山、健行、观潮、垂钓或捕鱼等等，否则可以处5万元以上25万元以下罚锾。如今康瑞台风还没正式登陆，就已经让离岛居民们狠狠见识到它的威力。东森新闻地方中心台东报道。